公投抵触宪法无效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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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中选会驳回反同公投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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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休闲作业不是靠这样子的作业来完成。任何依据公投法提出的公投提案，它都必须是要在我们的宪政架构下来进行。好，所以所谓的宪政架构，包括我们宪法的规定，包括大法官做成的解释，包括宪法所保障的基本权利，包括学理上所有的宪政原理原则，如果有所违反，那么也就是违宪的公投，当然应予驳回。事实上，这个是醉翁之意不在酒，也像刚刚我们几位发言人所提的，不但浪费社会资源，挑起就是社会的对立，然后也使得大家在这样子的过程中，同志社群遭受非常多不实的谣言的攻击，然后承受非常大的压力。我们真的觉得这样的闹剧可以停止了。